自然科学社团课堂上，学长说下次要教大家做肥皂，要记得自备约100毫升左右的油脂。隔日，小文带着空罐要来加油站买汽油，巧遇化学老师。老师得知详情后表示，汽油不是油脂，无法与强碱反应制作出肥皂哦。小文惊呼，它们不都是和水不互溶的油吗？老师接着说，没错，但汽油是由5到12个碳组成的烷类，不易和酸碱反应，而油脂是由甘油和3个脂肪酸结合而成的酯类，能与酸碱起化学变化，所以才能拿来制作肥皂哦。小文觉得很奇怪，国中学过酯类是醇和锥酸结合而成，老师说的甘油和脂肪酸是什么意思呢？其实油脂能量密度约为糖类和蛋白质的2倍，我们吃入油脂后，它们会在消化道被分解为甘油和脂肪酸。甘油是醇类，学名称作丙三醇，易溶于水，而脂肪酸是4到28个偶数碳的直链锥酸。自然界里的脂肪酸碳链长度差异很大，但以总碳数16、18和20最常见。脂肪酸在人体中常被拿来用作细胞膜等身体组织的建材，而科学家依脂肪酸碳链是否含有双键，分为不含双键的饱和脂肪酸和含有双键的不饱和脂肪酸。其中不饱和脂肪酸又可依双键数量区分，若只含一组碳链双键者称为单元不饱和脂肪酸，含有2组或2组以上的双键者称为多元不饱和脂肪酸。例如棕榈酸、硬脂酸就是饱和脂肪酸，芥酸、油酸则是单元不饱和脂肪酸，阿法亚麻酸、亚麻油酸为多元不饱和脂肪酸。小文又问，牛油、猪油在室温下多为固态，花生油、葡萄籽油为液态，是否油脂的饱和程度与其状态有关联呢？是的，油脂的饱和程度确实会影响其状态。饱和脂肪酸分子排列较整齐，分子和分子之间的作用力较强，要破坏它们较不容易。因此，油脂的饱和脂肪酸组成比例较高者，熔点相对较高，常温呈固态，称为脂肪。动物性油脂大多属于此类。但不饱和脂肪酸的结构转了弯，不容易排列整齐，分子和分子之间的作用力较弱，也就容易形成液体状态。因此油脂的不饱和脂肪酸含量较高的常以液态存在，称为油。植物性油脂大多属于此类。那碳链的饱和程度会影响油脂状态，也会影响其安定性吗？没错，因为碳碳双键活性较大而容易氧化，所以含碳碳双键不饱和脂肪酸的油脂比含饱和脂肪酸的油脂更易被空气中的氧气氧化，分解产生一些分子量较小而挥发性较高的醛、铜和酸类等化合物。若受到光线的照射，氧化速率会更快，油脂的双键愈多愈容易氧化，这些化合物通常具有不好的味道，对食品而言不仅影响味觉也有碍健康，所以不饱和度高的油最好放置在不透明的容器中或收在橱柜中。也基于油脂的碳链结构饱和程度影响了其安定性，于是科学家利用碳碳双键易与碘发生加成反应，而碳碳单键不易反应的特性，定义每100克样品所消耗的碘质量为碘价。碘价可被用来测定脂肪酸中的不饱和度，碘价愈高，对应的样品中碳碳双键的含量愈高，安定性愈低。所以虽然不饱和度高的油脂对人体健康较有利，但若要高温油炸食物，还是适合选用碘价低、不饱和度较低的油脂，较不易变质，可选用棕榈油、猪油。若要低温烹调，
则可选用碘价高、不饱和度较高的油脂，如葡萄籽油、亚麻仁油等。小文常常在饮食相关文章中读到反式脂肪对人体不好。什么是反式脂肪呢？自然界的不饱和脂肪酸所含的双键，大部分都是顺式的，也就是双键碳上的氢原子在同一侧，为顺式脂肪酸。若双键上的两个氢原子在不同侧，就为反式双键，其脂肪酸为反式脂肪酸。自然界的反式脂肪酸只有在反刍动物的牛油或牛奶里面以极低量存在，是由反刍动物胃部某些细菌合成的。既然自然界的不饱和脂肪酸大多是顺式，那么反式脂肪从何而来呢？其实是为了将不饱和脂肪酸所占比例较高的液态植物油调高其中饱和脂肪酸的占比，即可略调高该油品的熔点，在室温下会呈半固态，可增加稳定性，并且更耐高温。将不饱和脂肪酸加入氢气后，可反应并转化成饱和脂肪酸，制造出软硬度适当的固态植物人造奶油，这个反应称为氢化。如此一来，即可将廉价的不饱和脂肪，如花生油、棉籽油等，经氢化反应制成耐高温、较不易变质的饱和油脂。而反式脂肪的来源是氢化过程的中间副产物，为不完全氢化油。因进行氢化反应时，反式双键的分子能量较低，较稳定，部分的天然顺式双键会转变成反式双键。这种植物奶油的使用至少已有百年的历史，直到近一二十年经医学研究而开始怀疑其中所含的反式脂肪可能与心血管类疾病有关。台湾卫福部食药署已公告2018年7月1日后，食品中不得使用不完全氢化油。而政府也为了避免民众误认植物奶油较为健康，已将植物奶油证明为人造奶油咯。小文又提问，那什么是酸价呢？为什么各县市卫生局需检测酸价来判断油炸油品的品质好坏呢？老师解释，酸价是中和一公克油脂所需氢氧化钾的毫克数，它主要代表了油脂中游离脂肪酸的含量。当油品在高温下容易与空气、水反应，会持续释出游离脂肪酸，造成酸价上升，其衍生过氧化物或总极性物质也越多，越易致癌及肝病变。因此酸价是油品裂变酸败的间接指标，若油品长时间高温油炸时酸价会提高，可以用试纸检测酸价的变化来判断油品是否需要更换。但不同种类的油脂，精炼前或精炼后的油脂，其酸价允许的标准差异很大。如果仅以产品的酸价当指标，就会变成精制橄榄油比初榨橄榄油好，但其实不然。所以我们不能单从食用油酸价的高低来认定产品的品质，还必须把好几个品质指标如碘价、脂肪酸组成等拿出来一起比较才会准确哦。最后让我们来总结一下学习内容，如果你有其他问题，欢迎在下方留言告诉我们哦。